去这么多，大概有六七个，全部都是小朋友，真的年纪很小的，所以我们就把他们集中在一起，才不会前面有哥哥姐姐觉得，哎呦好厉害哦，压力好大哦。接下来是宜伦，他去年还在认谱的阶段，那今年他已经好很多了。他为我们要带来一首也是非常优美的曲子。那接下来每个小朋友我都会帮他们放一个踏板，没踩的小朋友呢，不用踩踏板的，他也是放着，才不会脚踢来踢去，晃来晃去。好，我们掌声欢迎宜伦。